多了。阿山放完网之后，直接在这个直线位置上等着。好球，往前很细腻，反拍勾对角。哇，这直线防得真漂亮，欧轩逸的防守。接杀还是顶后场。好球，欧轩逸在后场杀了一拍对角线。 多拍打起来顶不住，10比3，第2局的局点出现了，又是一个运气球，这球翻网而过啊！哇，好球，这个反拍，好球，好球！刘雨辰后场的杀球，结合欧轩逸往前的封网，11比8，第1场比赛结束。厦门特防的欧。 好球，全力起跳的一拍，好球，接杀顶后场啊！身体素质非常好，高点拦吊，好球！这是李世峰的一个防守反击。翁阳确实打得更加的。换发球。这拍球杀得有点牵强，一旦这个对角线。 显得着急，想反拍顶后场，这是一个半场球，李世峰把握住了机会啊，非常热血的。快速来到网前。 杀对角线啊！李世峰在这拍接杀上没有顶住。郑思维在后场连续杀球，这球阿山挑的都挺到位的。劈掉对角线啊，这角度打得很大，这11比7。郑思维先软压一拍，手上的变化很多。黄海琼的半场球，好球。好球！哇，阿山的假动作把黄海琼给骗到了，再来欣赏一下。 这一局在好球，刚才这球郑思维很巧妙，杀追身，刘璇炫上来抢网，太快了，特别精彩的一个回合球，接发接得不错，刘璇炫在后场。 界内球啊，丝线是一对球界内，11比6啊，郑思维和黄海琼又胜了。厦门特防最终是以总比分3比0获得了2023中国羽超联赛的冠军。